啊？哇塞！一个，两个，三个，四个。Yes。Hello， 这里是戴总戴总。本期视频是个人第一期坦克世界闪击之战的全解析。如标题所言，今天的主角是英国八级金币重坦卡纳峰 H R。作为一款在20年上线的金币车 ，H R 是当年毛子批量生产强势八金的优秀作品之一，这让我有了做这期视频的动机。近年来所出的八金都没有它这么强力。好，我们废话不多说，开始对 H R 的单车全面解析。依据惯例，我们从火力、机动、装甲三个方面进行剖析。为了更直观地呈现 A X 在 WTB 当中的性能，我收集了 Blazender 上的数据，将 A X 与其他的八金重坦进行对比。现在我将 A X 的全面数据贴到屏幕上，各位可以暂停浏览。补充一下，这是带满补给和九宫格之后的完全体数据。首先是火力配置， A X 拥有一杆优秀的20磅炮，在满配的状态下具有2708的 DPM、226的穿身，在不加穿的情况下和 0.29 的精度。单发伤害钉仅190，但是 4.21 秒的装填和10度的俯角提供了良好的输出空间。我们来看一下各项数据的排名，数据自上而下是由强到弱。H2 的 DPM 在36辆八星重坦当中排名第一，实际 DPM 即使不是第一，也是 T0 的级别。在穿身领域 ，H 仅从数据而言，在36辆车当中排名第六， 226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够用的数据。除去前面的穿身怪物而言 ，H 的穿身其实是完全够用的。虽然说 H 不靠单发吃饭，但它的单发确实是有点太低了，只有190。那 H 不靠单发吃饭，靠什么吃饭呢？其中重要的一项就是它的百米误差，它的百米误差在八金重坦当中是排名第一的，天花板级别的 0.29 精度为它提供了随意可以甩炮的等级。我们来到机动方面， H 的机动并不算太好，尤其是它的前进极速只有36，它的耗车只有12，但是它的推送比还是可以在满配的情况下来到了 17.1。首先是前进极速的数据对比，我们可以看到 A X 的36前进极速排名并不算太好，在36辆车当中排名第19。说题外话，你看这张表，你可以惊讶的发现，前进极速最好的居然都是苏重和中重啊！还没有想到啊，平时看起来好像他们这个速度并不是太快啊。我个人觉得它的倒车才是限制它机动的一个最大的因素，尤其是你在打伸缩的时候，仅仅12的倒车是非常非常非常影响你的发挥的。在八星重坦当中，它是排名一个倒数第三的位置，也就是第34名。啊，顺便提一下，其实这个表当中并没有36辆车，因为那个 T34、1776和-6无畏它俩是重复的，所以请以表中的数据为准，这也是一个防伪认证嘛，因为不可能有人数学比我还差。来到推重比 ，A X 的推重比还是不错的。现在图表上显示的数据是 14.62， 在满配的情况下可以达到 17.1。在八金重坦当中 ，A X 的推重比排名是第七名。讲完了机动性，我们现在来讨论一下顺损。A X 的血量只有1750，在八金重坦当中是排名第27。不过我记得 W 区是在某一次版本把所有这个重坦的血量都往上提了一个台阶，所以说它的对上的这个抗压能力还是不错的，也就是说它和九级的血量没有差得太远。装甲方面，院长 TK 七二和冰影师小可爱他们三位 UP 主讲的非常非常的详细，我只补充他们没有重点提到的，所以就不做过多的解读。如果你想对装甲有一个全面并且详细的了解呢，你可以去三位 UP 主那边的视频去看。 A X 的装甲可以概括为几点，首先它的炮塔比较坚固，但是呢在平贴来讲，它的头皮和头包算是比较大的弱点。如果说你电波摆一个角度呢，它的头皮可以呈现一个完全不可击穿的状态。别看它和超正的外形长得差不多，它的侧面的履带还是可以模仿一些炮弹的，而超正在同级房来讲呢，它的侧面可能不是那么可靠了。然而 A X 的屁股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弱点，很多车的高爆都可以击穿它的屁股，以至于说你的尾部对敌会呈现一个非常危险的状态，不仅你的模块会受到严重的损害呢，你的血量也会急速的下降。综上所述，我们可以总结出 H2 的八个优点：第一，火力强大，高 TPM， 高穿身，高精度；第二，俯角优秀，10度俯角可以卖头；第三，推重比在重坦当中优秀，转速灵活，不怕被绕，炮塔加上车底，一共加起来的转速大概有80多度；第四点，上手容易，入门简单；第五点，输出稳定，上限高，不太怕被服务器的炮控所制裁；第六点，娱乐模式首选，娱乐打钱皆可。第七点，颜值高，有 PBR， 两个传图非常帅。第八点，价格合理，一般单车的价格在8500金左右，如果算上礼包的话，它的性价比非常高。
HR 的缺点也非常鲜明：一、炮伤低，威慑力不足；二、对抓输出机会的能力要求高，发挥极致性能对玩家意识的要求高；三、硬卡里能力不足，换炮往往处于劣势；四、极速不高，大转场受限；五、对地形要求高，要求玩家熟悉地图；六、模块伤害低，难做到断带掉血，这对于打联赛或者打评级的高玩家，说实话是一个非常致命的缺点；七、倒车缓慢，打伸缩需要谨慎。打法分析：第一种打法，冲冲坦线，借助 DPM 和装甲的优势，迅速打出单线优势，保存我方中坦血量，再和我方的重坦打前后夹击。第二，拍坡卖头软卡点，为重坦分担压力，打出血量差之后换 DPM。三，集体冲锋打激活。技巧可以利用的是：第一，利用装填优势，对面开一炮，你开两炮，弥补炮山的劣势；第二，垫角度，使炮塔完全不可被击穿；第三，利用你的精度优势，短伸缩甩炮。最后 ，HR 的配件加点，从左往右上到下的依次加点次序，个人推荐为1211211，这样配置具有以下几个优势：一、提高上限，更大发挥 DPM 优势；二、使装甲更为魔法，让手上抵御更多的伤害；三、提升甩炮命中率，提高实际 DPM。好了，想了这么多，我们这期视频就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我觉得还是放弃实况好一些。开局先来一个位置的发言，队友呢也进行了非常礼貌的回应。其实我是电脑 Steam 端的玩家了，因为我是亚服嘛。这一局呢是手机操作，有非常多在瞄准上的迟钝。这一局是国服，最后的输出是5829，扛伤呢是达到了2190。我觉得这个数据还是不错的。不过算是一个比较吃肉的局，所以说没有太过的含金量啊，只是说可能这个数值好看一些。作为最后一局的实况呢，各位可以参考一下我的走位和打法，我尽可能做到详略得当，在不是很重要的部分呢快进掉。好的，我们投入战斗当中，我们看到 KV3 只露了一小点头，但是 AHR 的精度非常好，这一发命中。好， KV3 退回去，我们没有太多的机会，我们前面的队友已经逝去，所以我们只能往后退。现在亮点了，这个时候如果再往后退的话，就会等着被对面的灭点的虎王偷掉，所以我们只能向前走，看看有没有更好的输出机会。然后这里我们没有办法输出，所以我们只能等到我们自己灭点或者虎王开炮的时候才能继续往前带。好，现在虎王已经开炮了，我们可以往前甩黑一发。哎呀，这一发没甩中，应该上金币弹的，说实话。很显然后面跳了一发的时候，可以尽快的帮中间的队友解决掉对面日本坦先所带给他们的压力，继续往后突。我们的技术还没有好，但是我们的高 DPM 成功的把它收走。这里甩1212一发，居然我们已经被打了。在炮上劣势的情况下，就像之前讲的打法，他开一炮的时候我们开两炮，好，我们不能让他再开一炮，赶紧退到石头后面。这个时候不能贪，一定要保存血量，我们的血量不健康，但是5412已经往前下去，赶紧帮助我们的中坦削掉5412的血量。好，我们跳了他一发，那么我们再有另外一发的输出机会。他现在的驾驶员已经坏掉，所以我们通过前后摇摆看能不能躲他一发炮，但躲不掉，这一发水掉，但是呢他的装填肯定没有我们快。好，队友把他收走，我们的伤害来到2600，但是此时呢敌众我寡，而且对面的猎豹二处在一个非常好的位置，赶紧甩他一发。好，甩中，我们可以看到他是白板炮，那么往前探尽可能躲掉他的炮弹，但是他的俯角确实比较好。哎，我们往后退准备想收掉他，但是很显然队友还是非常给力，把他收掉之后呢，我本来打算救一下猛满，但是猛满的血量实在是太不健康，这个时候只能尽可能的削掉对方多牛血的血量。现在呢敌我的形势是3打2，我方呢我和 T43 的血量都不太健康，但是对面的三辆坦克呢都有非常充足的血量，想翻盘显然是比较困难。好在我和 T43 都非常有默契，想从前后夹击的困境当中解脱出来。从地图上可以看到，目前敌方只有虎王和斗牛犬亮了点，不知道来临的去向，所以我们两个赶紧的尽可能拔掉一个是一个。斗牛犬甩他一发之后赶紧内切，他打到我们的履带之后，莱茵正在瞄准，赶紧往前跑，他打到了墙，我也打到了墙。我其实三都想把虎王先拔掉，在后面的斗牛犬和莱茵没有反应过来之前，赶紧以前面的石头作为掩体，利用我们的 DPM 把虎王赶紧换掉。可惜我们的机车三水了一发，所以我们需要两发才能把虎王解决。对面的虎王突然意识到我是更大的威胁，所以赶紧对我开了一炮，但好在我用炮管抵挡下他一发至关重要的炮弹。
但是对面两个远击反应过来了，蓝鹰这个时候想把我收掉，看见卡住了，被石头卡住了。哎呀，好在蓝鹰现在水了一发挡到了石头上，我们赶紧往下推，把对面的斗牛犬看能不能收掉。哎呀，斗牛犬来了一发，我们的地面换不过它，它的血量非常的充裕，我们需要两发才能把它干掉。这个时候希望斗牛犬赶紧水，赶紧水，快扭车体，好扭到了，它现在挡到了我们手上，但是我们现在只有一v一，现在我只有一炮的血，但是蓝鹰现在是满血，好的，蓝鹰现在挡到我们侧面，它不小心的水掉了，赶紧对它疯狂的输出，开了极速换 HE 来，快尽快尽快，拥有我们八斤重台第一的 DPM， 赶紧把它收掉，现在它在对我们气瞄，快点扭一下车体，使它犹豫，好，成功的收掉。我们的伤害来到了5829，扛上来到了2170，成功的胜利拿下了这一局。我们很幸运的把了妹，我们本期的实况就到此结束。如果喜欢可以点个关注，我是带走带走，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とてもいい夜な夜だけど土曜日聞きはないけど君もああ